好的，内地的央行在昨天晚上发布了表示，现在是整个社会里边的通货膨胀的预期越来越强的情况之下，可以说价格上行的压力越来越大，所以他们可能会在调控那方面的重点放到一点的力量在里面。我想最主要他们针对的还是在银行那边放贷的行为，因为现在可以说现在很多的银行的全贷比率已经达到71%到75%，已经达到了央行的目标的警戒线，所以我相信可能会在这一方面琢磨，就是动作可能会多一点点，防止就是银行在贷款那边过分的进去，还有就是可能会对在存款准备金那方面可能会在收紧的比较多的一个水平，另外还有加息，我相信还是免不了再有1到2次加利息的机会，尤其是我相信内地政府在考虑会不会现在如果打压房地产之下，对于这个内地的银行可能会有一个大的打击，所以相信未来一段时间可能在贷款跟这个增加存款那方面，可能央行的所做的动作可能会越来越大。